大家好，我是小医生。如果今天你有100万美金，然后你收到一只股票的内幕消息，你知道它明天就会大涨，那么我问你，你会用这100万里面的多少钱去投资这只股票呢？ All in 吗？但之后如果被洗盘导致下跌了，你又会胆战心惊，生怕一睡醒就全都没了。但你只压20%的话，如果之后涨了，翻了几倍，你又会后悔莫及，因为你觉得赚少了。如果以上的这个问题你从来都没有想过，那么就算你投资了几十年，我相信你都是赔钱的，因为你是全凭感觉去做投资。而无论是巴菲特、查理芒格这些价值的投资者，还是 Jack Livermore、William O'Neill 这些趋势的投机者，他们之所以能够长期在股票市场赚钱，都离不开一条数学公式。这样说吧，价值投资和趋势投机这两个门派，他们赚钱的底层心法都源自于他们对仓位配置的把控，在追求利益的同时又可以兼顾风险。在兵法的用语就是进可攻退可守。其实不止股票市场，很多的投行、金融科技的公司，甚至赌场，他们每年最大的支出就是去聘请一些把这条公式融会贯通的人。有一个叫爱德华·索普的人，在 Blackjack 这个游戏里面就是靠这条公式，然后就横扫了各大的赌场，最后还拍成了一部很著名的电影，叫做《决战21点》。最可怕的是，这条数学公式还非常的简单，大道至简，就是告诉你在胜率大的时候下中注，在胜率小的时候下轻注，这条公式就叫做凯利公式。你放心，今天这部影片就算你是个数学白痴，你都可以听懂。只是如果你真的想从一个普通的散户过渡成一个用钱去生出更多钱的专业投资人，我希望你真的可以把这部影片看到最后，因为这不但是我们的秘密，而且就算你经常买错股票，你胜率比 50% 还要低，但长期来说你都可以跑赢大盘。我团队一直让我收费去教这部影片的内容，但我还是决定在今天去公开我的操作以及布局思路，所以支持我的兄弟姐妹一定要为我点赞撑腰啊。而我还是要强调一下，这频道是专门培养企业家、投资家、有钱人的，如果你真的不想再错过这些资讯，你一定要跟我连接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小铃铛。首先我先教你用逻辑去避开那些投资和做生意的陷阱啊。我们说判断一笔交易好不好只有四种情况。第一，如果赚钱的几率很低，或者我们不知道这个几率高不高，但我们知道赔率比较高，那这样的交易我们也会做。比如说买保险就属于这种，花点小钱当意外发生的时候获得巨额的赔款。至于买什么保险，什么保险是骗局，可以去看我之前的影片。第二，如果我们知道赚钱的几率比较低，而且赔率还很低的话，那么这种交易我们是不会碰的。比如说今天你去开一家小餐厅，然后你拉我入伙，那么除非有特别的理由，否则我都是会拒绝的。先不说疫情拉高了输的概率，我们说这种生意的本质就是只有钱的门槛，你有钱谁都可以去做，也就是说你随时都可以被隔壁的老王取代。老王可以把店开在你隔壁，然后你卖什么他就卖什么，然后你还非常依赖一个厨师的手艺，你还需要担心没有客源的问题等等，所以这种生意输的概率是比较大的。另外当你算账的时候，你会发现扣完了房租、员工的薪水还有来货成本等等的支出就剩不下什么了。表面上看起来自己当老板，实际上说句得罪的话就是给房东、员工还有厂商打工的。这种痛我想很多人都有共鸣。一般你投了几十万美金去开一家餐厅，就算你生意好，扣掉成本之后你都得要有半年到一年才回本，还不算你自己的薪水。但是如果你生意不好，你亏的就是你投入的一大笔钱。换句话说，你投一大笔钱去换半年后的回本，那么这就是赔率少于一的情况，低概率的赚钱然后低赔率，这种生意我们是不可能干的。但这个世界最多人喜欢干的偏偏就是这种生意，所以创业失败率才会一直这么高。那么问题来了，第三种情况就是赚钱的概率很高但赔率很低的交易，我们干不干？按逻辑是可以干的啊，长期来说是可以有利润的。但你看这世界稍微有一点点理财知识的人，也是绝大多数的人都一直参与这样的交易，比如说买个银行的定期，告诉你只要把钱放到他们那边多少年以后就会给你一个非常固定的利息收益。那么这类型的东西基本没有什么坑，你很高的概率能拿到他答应给你的利润。但你会发现你赚的这些钱极少，因为银行的利率非常的低，也就是赔率非常的低。
如果你不是投入了大量的钱进去，你赚到的钱就是微乎其微。比如说10000块，给你2%的利息，你也只能拿200。你只有投1000万进去，你才可以拿20万。当你长期做这交易，你会发现10年后你还是会跑输通胀。这是货币贬值的速度比理财产品赚钱的速度还要快。那么你不但减少了现金流，将来你的购买力还变少了。所以这种交易我自己也是坚决不干的。当然，那些追求稳定的也不想要自己操盘的风险厌恶者就很喜欢这种。那第四就是我们专业投资人和创业人所追求的，就是高赔率和高概率赢的交易。比如说上一部影片讲的，用我的方法去做空比特币和日元，只要看准大环境崩盘的趋势，然后借股建金，加上我等一下教大家的资金分配的方法，其实就算利用杠杆都可以在崩盘的时候赚到高赔率和高概率的利润。那什么是做生意里面高概率赢的交易呢？你可以反过来理解，就是难度和限制少一点，比如说地域的限制、时间的限制和语言的限制等等，门槛要低，但却可以保留有独特性的。而最重要的是市场要足够大，可以为我们带来源源不绝的客源，这就叫成功的几率高。那什么是高赔率呢？在做生意里面，就是可以让我们白手起家的项目。简单来说，就是你不需要投太多的钱，但你赚到的却是你一辈子打工都赚不到的钱。而且只要我们搭建好一个系统之后，它可以自动化的24小时的为我们带来被动收入，成为一个可以让我们财富自由的资产。那有这样的项目吗？其实处处都有，这世界不缺乏美，缺的是发掘美的眼睛。如果你想要跳出舒适圈自己干，那你可能只有一次机会。我建议你副业去做一个高概率成功和高赔率的项目，你甚至不需要怎么投入金钱，你只需要额外花你的时间，就可以从零建立起一个能让几万的顾客追着你跑的网络生意。如果你想要学习以及做好尝试的准备，欢迎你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连接走进我2022年的免费指导课，我会把整套我商业模式以及财富自由的规划在里面毫无保留地告诉你。所以你可以发现有两种交易我们是坚决不干的，第一是低概率赢低赔率，第二是高概率赢低赔率。而我们只干低概率赢高赔率还有高概率赢高赔率的交易，也就是说概率不重要，但赔率却是我们能不能长期赚大钱的秘诀。投资大师查理芒格告诉我们，投资就等于出去赌马，我们只需要寻找一匹获胜的几率是50%的马，然后这只马的赔率有1-3就好了，寻找标错赔率的赌局，这就是投资的本质。那么当我们知道什么交易可以干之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在一笔交易里面到底要怎么分配资金呢？就是要投多少钱在一个项目才合理呢？这时候高手与新手的区别就是懂不懂得利用凯利公式。首先，如果你这辈子只会投资一次，那这条公式是不能帮助你的。但如果投资将会成为你一辈子的事，那么这条凯利公式配合了大数法则，就可以非常准确告诉你，如果长期来说你想要赚钱，那么你每一次投资的仓位比例应该要配置多少。我把这条凯利公式简化和改良了，方便大家理解，就是仓位的比例等于赢的概率减掉输的概率除以赔率。很容易理解啊，等号的左边就是我们想要知道的结果，也就是100万里面要投资多少钱去买这只股票。那么等号的右边呢，就是我们需要知道的数据，第一个就是上涨的概率，第二个就是下跌的概率。比如说你认为这只股票有 80% 的几率会上涨，然后有 20% 的几率会下跌，那么它们加起来就是 100%。 然后第三就是赔率。什么是赔率呢？赔率就是你预期盈利除以你预期的亏损。其实很简单，我举个例子你就能完全理解啊。今天我们玩抛硬币，我们来猜正反面，我们赢和输的几率是不是都是 50%？ 50% 也就是 0.5 嘛。那么我告诉你，你要1块钱，如果你猜对的话我就会给你2块钱，如果你猜错的话你就给我1块，也就是说你预期的盈利是1块，你预期的亏损也是1块，那么赔率就是1除以1，也就是1啊。那这样的游戏吸不吸引呢？我们作为专业投机者要不要玩这样的游戏呢？我们用凯利公式算一下，仓位的比例等于赢的概率减掉输的概率除以赔率，也就是我们仓位的比例等于 0.5 减掉 0.5 除以 1， 答案是0。那么凯利公式告诉我们，我们专业投资者是不应该投1分钱进去的，因为长期来看
只要你抛硬币的次数足够多，比如说你投十万次，最后你赚到的钱跟你亏掉的钱应该是一样的。就是你长期做这笔交易，你是不可能尝到任何甜头的。但是同样是抛硬币猜正反，赢的几率和输的几率是一样的，还是 0.5。 但如果赔率变了，你投一块，你赢了我给你三块，也就是你赢了你能赚两块，然后你输了，你最多也只亏你投进去的一块，赢就赢两块，输就输一块，那么赔率就是2除以1，也就是等于2，能理解吗？那么套进去凯利的公式，也就是我们仓位的比例呢，就等于 0.5 减掉 0.5 除以2，答案是 0.25。 也就是说今天你有100块，你应该要投25块，如果你亏了你还会剩75块，那么第二局你就要投75块里面的 25%， 也就是19块。如果第二局你还是亏的话，你应该还会剩56块，那么第三局你就投56块里面的 25%， 也就是14块，如此类推。就是你每一次都投本金的 25%， 不断的重复，不需要动脑，你可以跟朋友试一下，你会发现最后你猜对的次数会非常接近你猜错的次数。比如说你猜对了49次，猜错了50次，但你还是赚的，因为你赢一次就能赚2块，输的话只亏1块。这种技巧叫输少赢多，大家能听懂了吗？你知道风险投资人他们每天都在干嘛吗？首先他们会到不同的社交场合，比如说酒会啊、创业比赛等等，去认识一些处于天使轮的初创业公司。这些公司呢，他们有项目的想法，也有做项目的人，但他们却没有钱啊。那么这时候这些风险投资人就是他们的天使，在他们的才华因为钱被埋没的时候呢，给他们雪中送炭，让他们获得了启动资金。当然天使投资人也会占领他们公司的一部分股份，这点股份也不低啊。比如说孙正义当初就占了马云的阿里巴巴 25% 的股份，马云他自己只有 5% 左右，也就是说孙正义赚了至少3000亿的美金。那么问题来了，如果当初孙正义手上只有1亿的美金，他第一次跟马云见面的时候他要投多少钱呢？虽然说亚马逊的商业模式在美国非常的成功，可是当年网购的概念还在中国不是很普及啊。当年马云说搞阿里巴巴，所有的人都觉得他在吹牛啊，所以这项目的成功率可能只有 40%， 失败率就有 60%， 风险还是比较高的。但这并不代表不能投啊，因为这项目如果成功的话，我的收益至少要翻3倍啊，那我错过了怎么办？所以孙正义就可以利用凯利公式去算一下到底要投多少钱给马云。很简单，成功率减去失败率除以赔率嘛，也就是 0.4 减掉 0.6 除以3，答案就是 0.2， 1亿的 20%， 也就是2000万。所以传说啊，当年的孙正义跟马云谈了10分钟左右，就决定向刚刚创办不到1年的阿里巴巴投资2000万美金。其实真相是孙正义早就想好要投多少钱给马云了，因为马云的首席 CFO 蔡崇庆早就找过孙正义聊天了，孙正义早就派人算好投资这项目的成功率多少、赔率多少的问题，最后跟马云的见面也只是走个仪式罢了，没有那么神奇。那么问题又来了，赔率和概率怎么算？我拿股票为例，你先听这些基本功啊，我等一下再用图表清晰地告诉你我的布局。先说赔率，就是你止盈的空间除掉你止损的空间。比如说有一只股票，你决定在它突破20美金的时候买入，因为20美金是它之前的一个小小的阻力，你觉得只要它能突破这个阻力就能够涨到30块。因为在30块的时候你发现这是它之前的顶部，你认为这是它下一个阻力。简单来说就是当股价达到了这个位置就可能会停止上涨。那么你把止赚的位置设置在30块，也就是说你可能有10块利润。那么同时你把止损设置在18块美金，因为你发现在18块的时候有一条支撑线，你可以理解为如果股价跌到了18块就会反弹，跌穿了就会大跌，那么你最大亏损就是2块美金，20减18嘛，也就是说这笔交易你预期自己可以赚10块，而最多就会2块，那么你的赔率就是10除以2，也就是5了。赔率很高，但上涨和下跌的概率怎么算呢？比如刚才说的突破小小的阻力的时候买进，这时候继续上涨的几率会比下跌的几率高，因为阻力的意思就是之前价格到达了这个位置就不能突破的压力，现在突破了也代表了买方的力量比卖方大，
所以才能够突破之前的阻力。那么我们可以理解，这时候上涨的概率通常会大于 50%， 我们当它 60% 好了。如果这时候配合成交量，也就是代表了看好的人比看跌的人更多，那么上涨的概率又会提高，我们当它 70% 好了。那么这时候看好的指标越多，我们上涨的概率就会越高。说白了，这上涨的概率就是我们平时交易累计的经验然后得出来的信心。那么这次的情况赔率是2，上涨的概率是 0.7， 下跌的概率是 0.2， 那么套用在凯利公式就等于 0.7 减 0.3 除以2，得出的答案是 0.55， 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投入手上 55% 的资金在这次的交易当中，因为我们有 70% 的信心认为这只股票可以帮我们赚到10块美金，就算 30% 的几率会看错，最多也只亏2块美金。那么我们投入 55% 的资金进去也可以理解为重仓，所以是非常合理的。大家听懂了吗？没听懂也没有关系，我现在用图表告诉你这次美元升值日元贬值我们专业投资人的计划是什么。首先，这是美元兑换日元的走势图，我们是看涨美元的。至于为什么，你可以重温几个月前的影片。那么在什么时候买入呢？就是在美元突破116块的时候，也就是绿色这条压力线的时候。为什么这条是压力线啊？就是因为美元之前一直涨到116的时候都会掉头下跌的，每次来到这里卖方都比买方强，所以就代表了这里有一个小小的阻力。按常理，下一次美金的价格来到这里，卖出美金的人呢就会比买入美金的人多。但如果美金可以突破了这个价格，也就是你不知道什么原因，可能有内幕消息导致了一些机构投资者，也就是所谓大户，他们大量的买入美金，这时候就算卖出美金的人再多都不能阻止大户吸收筹码，那么美金就有很大的概率涨上去。这大概率的意思就是大于50。按照我的经验，这种情况上涨的概率会有 60%， 如果配合大的成交量，这成功率就会更高。但没有，我们可以看到当天的成交量低于紫色这一条50天平均线，所以我预期上涨的概率只有 60%，而下跌的概率就是 40% 了。那么当我们知道概率之后，接下来我们就要知道赔率了。红色这一条是一条支撑线，也就是美金在这段横向发展的时间里面，每次只要触碰到这一条线就会反弹，那么我们就会拿这一条支撑线作为我们止损的位置，也就是我们会在113美金的时候止损。所以我们在116块的时候买入，在113块的时候止损，我们会承担多少风险啊？3块美金的风险。那我们在什么时候止赚呢？我们看远一点，这图蓝色这一条线是美金07年和15年的顶部，也就是说这么多年美金都只要涨到这个位置就会掉头下跌，是一个非常大的压力和阻力。所以我们也会预期这次美金到达了这一条线也会有下调的压力。所以回到现在的情况，我们就可以把止赚位设置在这条蓝色的线，也就是124块美金的位置，那么我们的利润就会算出来了。116块买入，124块卖出，就是有8块利润，赚的话赚8块，亏的话亏3块，那赔率是多少啊？8除以3等于 2.7 左右嘛。那么这笔交易我们可以投多少钱进去呢？上涨的概率是 0.6， 下跌的概率是 0.4， 赔率是 2.7。利用凯利公式就等于 0.6 减掉 0.4 除以 2.7， 答案就是 0.45。 如果我手上准备了100万美金，那我就应该投 45%， 也就是45万。那么是不是说我们只赚了之后就不能买入美金呢？不是的，我们看这图，当我们在蓝色这条压力线卖出了之后，它就下跌跌到了红色这一条线，也就是121块的时候它又反弹了，此时我们又可以计划买入美金。如果美金能够突破这条蓝色压力线，也就是124块，我们又可以买进，然后止损就是121块，亏的话我们最后亏3块，只要不跌破这条止损，我们就不卖。那么止赚又设置在什么位置呢？我们又看远一点，绿色这一条线就是02年的顶部，之前美元到达这个位置的时候也是无法突破的，所以我们就可以把止赚设置在这条绿色的线，也就是135块。那么刚才说了，买入的话是124，止赚的话是135，我们这次的计划预期会赚11块美金，
也就是说我们的赔率就是11除以3等于 3.7 左右，那么上涨的概率我们不变好了也是 60%， 下跌的概率也是 40%， 所以通过凯利公式，这次的交易应该要投 0.6 减掉 0.4 除以 3.7，也就是 49% 左右，那么我们就应该用我们的本金加上刚才利润里面的 49% 去买入美元。那么整笔交易如果你是做多美金的话，你大概能赚 13% 以上，当然这是做多美元，我自己的话是通过杠杆去做空日元的。如果100万的资金是可以撬动更多的本金的，而且做空是反过来看日元的，所以就更难理解我这样分析做多美金呢，只不过是方便大家去理解罢了。很多人都问富爸爸穷爸爸的作者能不能投资某某股票啊，然后我的偶像 Robert Kiyosaki 就会反问他们，你有一个 plan 吗？很多人觉得他这是答不上来，然后就忽悠那些问他问题的人，其实不然，我们专业的投资人在买卖任何标的之前呢，早就已经想好在什么时候止赚，什么时候止损，然后我这次的交易要投多少钱进去，这些都是先想好再进场交易的，而散户就是临时发挥，什么时候买入和卖出，投多少钱，全凭他们的感觉。我自己无论是创业或者是投资，都必须要要求自己做到孙子兵法的未战而先胜，先胜而后求战。我已经有一个长期稳定的计划，我才会投资。就算我这次亏了，但按照凯利公司的资产分配，长期来说我还是可以赚很多的。而且我自己前期没有资金的时候是不可能踏进投资的门槛的，因为当你一无所有的时候，如果我告诉你可以去玩杠杆，然后你输了，你不但一无所有，你甚至会负债。而且比如说我最喜欢也是赚最多钱的房地产，你没有本金的话你根本无法参与。其实本金的意思不是说你赚到了多少钱，而是说你能不能有充足的现金流。比如说我今天借了50万美金去买房子，我不需要有50万现金在身，那我必须每个月有几千块美金去还房贷，这时候我就可以透过杠杆的威力去扩大我的财富。所以如果你跟我当初一样一无所有的话，我目前唯一推荐你创业的方法就是自媒体，因为这是一个最公平的创业方法。你不需要理会那些强大背景的企业，你只需要做你自己，哪怕你是把打游戏、打篮球、打泰拳甚至健身等等，把你的兴趣拍成一部影片，又或者把你的专业，比如说你追女生很厉害啊，你数学很厉害啊，对投资或者创业有研究，你都可以拍成一部影片，只要有人看你就有流量，也等于你拥有了财富。而我们创业商学院的存在就是把我做生意的道与术套用在自媒体上面，然后总结成一个系统，你只需要复制这系统，哪怕你不懂剪辑、不懂设计、从未接触过销售、演讲、创业，你都可以在 YouTube 上赚钱。因为我们最核心的就是告诉你如何把流量变成钱。如果你想让我带着你去创业，你可以在影片描述上加入我们创业商学院的大家庭。现在我们还会提供最后的前期优惠，还会额外送赠财富自由品书会的会籍。你除了可以听我们团队拆解100本书以外，我本人还会教你不定期的财富自由课程。最重要的是我们有一个几千人的 Facebook 经营群组，我们会在里面分享真正的第一手赚钱的资讯，而我们马上就会取消这些额外赠送的东西，所以千万不要错过了。好了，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一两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我就心满意足了。那么接下来的每周8点30分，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如果你真的不想要错过，我还是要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无私把影片分享出去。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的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好了，我们下个礼拜不见不散，拜。